Hello，大家好，我是猫哥。那我今天要来跟大家介绍，我觉得 LV 里面最值得买的两个系列，就是Speedy 跟 Keepo 这两包。然后其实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其实我觉得这一两年呢、LV 在台湾应该是蛮式微的吧，因为我觉得现在台湾大家都非常的追捧，就是爱马仕跟 Chanel， 反倒是 LV 呢包变得极豪迈，跟国外的状况其实真的不大一样。不过老实说，我自己觉得LV 还是有一些包款非常的经典，而且也是属于历久不衰，然后也很实用的包款。那今天呢，我就会跟大家介绍一下 LV 最红的一个系列，就是 Speedy。所以今天就会告诉大家Speedy 的一些 story， 然后也会告诉大家Speedy 它的演进的历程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历程。那第二个部分呢，我就会跟大家开箱我最新买的这个 Speedy 的20的这纸包，然后顺便也会跟大家比较一下，如果你有在考虑 Nano Speedy 跟 Speedy 20，到底你应该要买哪一个？而且因为 Nano Speedy 其实有不同的尺寸嘛，所以我就会顺便跟大家比较一下这几纸包之间的差异。那最后一个 part 呢，其实在 LV 的所有的小包系列呢，除了 Speedy 20之外呢，还有一个就是 Keepo X。我个人觉得这支包呢，也算是一个非常实用的包款。我会跟大家比较一下 Keepo X 跟Speedy 20之间的一些差异，然后跟有哪些款式可以做选择。有兴趣的话就继续往下看吧。LV 最知名的其实就是行李的箱包。那在1920年的时候，其实 LV release 的第一支就是这种可折叠的这种行李袋，其实它当时的名字就是 Keepo。那其实Keepo 有一段时间呢，它就是把它变得比较小一点点，然后就是更符合女性使用。后来Keepo 曾经在缩小之后呢，曾经一度叫做 Express。那在1932年的时候 ，Express 又更名了，就是大家现在非常熟悉的 Speedy 的系列。不过当时发行的 size 呢，不像现在这么小，当时主要是以 Speedy 的30啦、35这样子的 size 为主。那其实大家非常熟悉的Monogram 这个花纹啊，其实是一直到1959年才发明的。那为什么会去研究1959年 Monogram 的这个图案呢？最主要是早期的 LV 的包包啊，主要是以牛皮跟帆布为主。那牛皮的部分呢，其实不是真的这么的耐磨、耐刮跟防水，所以他们就一直在想说有没有办法改善这个材质。所以在1959年的时候 ，Monogram 这个材质呢，就是以防水，然后还有抗刮这样子的一个特色，就是开始向大家销售。那其实大家可能会想说，其实我们现在看到的 Speedy 的包包好像都还有一些比较小的款式嘛。这个就要感谢奥黛丽·赫本。Audrey Hepburn 呢，他其实是非常喜欢 LV Speedy 这个系列的。然后他在1965年的时候，他跟 LV 要求他想要定制一个属于他的 Speedy， 因为他觉得当时的 Speedy 30其实太大了，所以他就定制了一个25公分的版本。那这个版本呢，其实也就是非常常出现在当时的一些报章啊、媒体上面。那也因为 Audrey Hepburn 很喜欢这个包包，后来就很多人也追捧这个包包。那这个也是为什么现在 Speedy 25其实它是我们现在常常看到的一个常态款。那大家可能会想说，早期大家看到的 Vintage Speedy 啊，基本上都是没有肩带的。没有错，原因是因为肩带这个版本是到2011年才出现的，所以现在我们如果去买新款的 Speedy， 多数它会附有肩带。然后大家可能会想说，我讲了那么多，好像都是属于比较大款的包包，可是 LV 的 Vintage 不是有一款小款的包吗？没错，其实它那款小款的包包啊，时间其实也离我们现在非常的接近，大概就是在1980年代到1990年代之间呢，其实它曾经出过一个非常非常小的 Speedy 包包，就是非常非常 tiny， 基本上就是 Nano Speedy 的前身。当时的这只包有多小呢？其实它只有10公分大家可以想象吗？10公分只有这么大而已，所以它就是一只很小很小的包包。现在大家如果要找这只包呢，其实只能在Vintage 市场面看到。那当然一直衍生到现在，大家就可以看到 Speedy 有非常多的尺寸，包含就是2019年的时候 Speedy Nano 出了一个尺寸，然后前一年呢 Speedy Nano 再改版，它又出了一个更小的尺寸。那当然等一下我会介绍的 Speedy 20呢，也是它新出的尺寸。也就是说，大家现在基本上就是有 Nano Speedy 20公分、25公分，还有30、35公分到40公分，都有很多的选择可以选。我觉得多数对于 LV 比较熟悉的小伙伴应该都知道，其实2019年有LV 曾经出现过一个超级爆款，就是 Nano Speedy。当时 Nano Speedy 基本上我觉得它会红有几个原因，第一个是它很小很可爱，
当时出的 size 大概是16公分乘以12.5公分左右，肩带是不能够调节的。不过它当时的价格还算蛮亲民的，特别是如果你在欧洲买的话，基本上它是一个算蛮甜美的价钱，所以很快它就爆红了。那一直到2021年的时候呢，其实这款 Nano Speedy 呢又改版了，不过这次改版呢跟之前不大一样，是它把它改成是一个可调节式的肩带。其实大家就会觉得说，这个可调节式应该更好用吧？但是它换了可调节式的肩带之后呢，它其实把那只包变得比较小一点点。有多小呢？其实它是比原本的旧版还要小不少的。那最主要呢，它是16公分乘以10公分乘以7.5公分，高度呢是明显的就是缩短的。所以其实，如果大家去比较新旧款，就会发现，新款的包反呢是比较小，没有那么好装的。然后另外呢，因为它换成一个可调节式的肩带嘛，它的价格大幅的飙涨，它大概新旧款之间大概差了快要1万块左右的台币吧。所以其实我觉得，如果说你是考虑Nano Speedy 的话，基本上我其实还是会比较推荐旧款的，因为它毕竟还是比较好装，而且价格来说也比较便宜一些些。那当然，我觉得很多人会挣扎的是说，那他要买Nano Speedy 还是买今年最新出来的这个Speedy 20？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 Speedy 20它的一些细节，然后我等一下会跟大家比较一下它们的尺寸跟优缺点。其实 LV 来的时候啊，它基本上它都会附盒子给你。我这次是在官网上买的，那官网的配件呢，其实非常的齐全，该有的全部都会有。那我其实，在官网下定之后呢，它大概是第2天，我就看到它开始做出货动作，那第3天我就收到了。那我的货品其实从香港寄来的时候，它会有一个这样子的夹子，那这个夹子里面会包含所有的东西，包含有退货的一个说明，然后就告诉你怎么退货，然后或者还有一些就是包含购买的证明啦，还有你的发票啊，全部都会在这个信封里面。那当然一定会附上的就是防尘袋，那防尘袋后面这边呢会贴上你的商品的序号。那这个款式呢，它还会附一个小小的这个，大家想过这是什么对不对？其实 Speedy 它最大的特色是它其实是有锁的，大家可以看到它有一个小的钥匙，然后跟亮晶晶的锁头，前面就是他们的 logo， 那后面其实就是logo 的全名，然后这个就是让你可以把它锁在这边。不过多数的时候啊，我觉得这个锁头一般人是不会挂上来用的，原因是因为你把它锁住，其实你要使用是非常的麻烦，所以我通常都是锁头都会收在盒子里面没有用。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只包的细节，其实它很可爱吧，很小一个。我先给大家看几个细节的部分。第一个细节是它的这个制造地是秀爱这边的。你可以看到就是 Made in France。其实大家现在在买 LV 的包包啊，早期大家买的一定都是 Made in France， 不过这几年它基本上有一些不同的制造地，你有可能买到西班牙的、意大利的，或者是美国的，或者是法国。那我觉得这颗运气不错，我买到的是法国的。我自己是比较喜欢法国制造的。另外一个，它这个我觉得 Speedy 20啊，我很推荐大家的一个原因，是因为大家有发现它的拉链是拉到这里的吗？如果你买 Nano Speedy 的拉链是做平的，拉到这么深有一个好处是它会开口变得很大，所以你掏东西拿东西会变得很方便。另外一个跟 Nano Speedy 不一样的是 Speedy 20，它是双拉链，它是双开的。大家可以看到它是2个拉链，而且这个拉链其实我觉得它做的不错，它非常非常的好拉，跟早期的小书包不太一样。小书包就是有拉链很难拿的问题，可是这个新款的这个 Speedy 20是非常好拉。那里面的内里呢，基本上是红色的，然后是这种帆布的材质。这里有做一个小小的袋子，不知道看不看得到这边，你们可以放一些什么纸钞啦，或者是发票，一些小东西可以放这边。里面就是很干净，没有什么其他的东西。大家可能觉得很奇怪，以前 LV 不是都会做那个产品的编码，就是一块小皮在里面嘛。其实 LV 去年就取消了产品编码这件事情。现在所有的包包呢，它的防伪装置都是用成晶片，所以如果你拿包包去给柜姐扫描，它就会出现你这个包包的资料。那这只包另外一个它的特别的是说，过去我们肩带啊都是它这个原色的肩带，这是它做的是有花纹的肩带，有2个颜色可以选择，一个是黑色系的，那我选的是桃红色系的。
其实跟大家讲一下，这个包包刚出来的时候，我其实就一直在考虑要不要买它，但我一直就是没有买。有一个原因是因为当时我看到广告的那个肩带，我其实觉得肩带很丑。所以我就一直都没有买，然后一直到有一次，我就看到了一个日本杂志上，一个女明星背了他们的这只包，然后我觉得可能她当时穿的很简约吧，我觉得她背起来还蛮好看的，所以我就又开始关注这只包。但我其实也找了很多这只包的资料，我发现多数的人都会去买黑色的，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黑色大家可能觉得比较好搭，另外就是黑色通常比别的颜色都还要保值，就是如果你不喜欢你要卖掉的话，黑色价钱比较好。但是我个人其实不太喜欢黑色那个肩带，我就有点丑。然后后来我看了一下桃红色的，我觉得还蛮跳色的，所以后来我就买了这个肩带。那当然了，我觉得这个肩带就是引起很多的不同的想法。有些人就觉得这肩带真的丑到爆炸。如果你真的不喜欢这个肩带，我是觉得你可以换成你喜欢的肩带。那我也给大家看一下背起来的样子。这个肩带是不可以调的，它是做这种比较宽版的运动肩带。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身高是153公分，我如果是侧背的话，稍微长一点，但还可以接受，大概会背到接近屁股的一个位置。然后因为这个肩带它是桃色的嘛，我会个人建议大家穿衣服的时候要穿比较不要太花的衣服，然后我个人觉得它搭白色是非常非常好看，而且它其实因为它做的很 sporty 这种宽肩带嘛，它特别适合搭配棒球帽，搭起来真的很好看。那假如大家不喜欢这个肩带的话呢，其实你可以换你自己的肩带。这个肩带啊，是我买 Keepo XS 的肩带，它是一个全黑的肩带，而且这个肩带可以调整，所以给大家看一下，它就是可以斜挎，因为它这个肩带可以调长调短。那一样，我觉得这种宽肩带搭配搭配这只包其实挺好看的。当然，我相信有一些人手上的肩带是这种细的肩带，其实也可以搭配。那我就把不管是宽的或细的肩带背起来的样子一样放在旁边给大家做参考。那当然啊，有些人可能家里没有觉得很合适的肩带，其实他们的专卖店跟官网其实是有卖它同色系，就是原色这个肩带。那其实如果大家喜欢的话，是可以买那个原色的肩带来自己搭配的。又或者是说，其实你手上有一些 LV 其他的包包，他们很多包款的肩带都是可以拆的，那彼此之间是可以互相搭配。所以如果你已经有它其他包包的肩带，你也不用再花钱，就是拿那个肩带来搭就可以了。那接下来就跟大家介绍，就是我觉得LV 里面他们家最值得买的2只包的一个比较。第一个就是 Speedy 20，另外一个就是 Keepo XS。大家有没有觉得他们长得非常的相像？那在我们开始比较之前呢，我简单的介绍一下 Keepo 这个包款好了。其实 Keepo 啊是LV 他们家算是非常非常早期的一个包款。刚刚有提到嘛，它其实在1920年就有这个包型了，不过当时是大型的旅行袋。那其实到现在呢 ，Keepo 还有非常多的 size， 包含60公分的、55公分、50公分跟45公分。这4个尺寸呢，基本上都是有肩带的旅行袋的系列。那其实过去它也出过非常多不同的知名的联名款，比方说跟 Nigo 系列的牛仔系列，然后还有像 NBA 的系列，有非常多好看的一些设计，其实都曾经出现在这个包里面。那 Keepo 其实我觉得它最值得入手的2个 size 呢，一个是 CT Keepo。CT Keepo 这个尺寸呢，其实我觉得非常非常的适合男生戴，原因是因为它的 size 其实对男孩子来说是还蛮适中的一个 size， 它是27公分乘以17公分，比我这个大蛮多的。但是因为通常男生都是会比较高啦、比较壮或比较快一些，其实戴那个 size 是刚刚好的。那当然，如果说大家觉得想要就是有一点装可爱，或是也很想要跟风小包跟迷你包的这个风潮，那就可以考虑 Keepo XS 的这个 size。这个 size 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它其实跟 Speedy 20比起来，很明显的2个人的高度呢是差不多的，这2个的底部呢是非常非常相像的，大概都是这个是20公分，这是21公分，2个人只差1公分左右。但是大家有发现吗？高度有落差，原因是因为呢，Keepo XS 的这个的高度呢，其实只有12公分，是比 Speedy 的这只稍微矮一些的。好，接下来我们就来比较它的一些细部。我们先来看 Keepo XS。Keepo XS 啊，它第一个跟 Speedy 最大的差异，除了大小之外呢，是它的拉链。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拉链啊，其实是单边可以开的。然后另外呢，刚刚有讲到嘛 ，Speedy 它这是最大的改良，是它的拉链可以拉到这里。
Keepo 没有 ，Keepo 它是平面的。所以它在拉的时候呢，你其实在掏的时候 ，Speedy 会更容易、更好掏一些。另外是呢 ，Speedy 这个款式，因为它这个是搭配它的这个Monogram 这个咖啡色，所以它用的是金色的。但是 Keepo 通常它用的都会是银色的为主，特别是因为它的这个系列里面会大量的出现黑色啦、灰色啦，所以它其实很常的用的是银色的金属。然后还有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大家有发现它的手把吗？Speedy 的这个手把稍微高一点，所以如果你要挽着的话，是有一点点空间的。但是如果大家要拿 Keepo XS 要挽进去，你看，我觉得我手已经很细了，但连我都是觉得非常卡。基本上你很难用手挽着的方式，你一定是用手提着，或者是就是 cross body 啦，或单肩背的方式，你很难真的挽它。手用挽的，但 Speedy 20要挽它，我觉得是非常容易的。那接下来我们就来比较一下它的 size。其实老实说，我觉得这两只包都非常的好装。我们先来看看 Speedy 20好了，这是一个小的保温瓶，然后还有小的折伞。我放进去之后，大家可以发现它可以两个是并排的，因为它这个底是比较宽的，所以两个可以放上去，而且还有很多空间。手机、蛋形的一个护手霜，然后还有香水。还有护唇膏、卫生纸、小卡夹、钥匙，其实是还可以再装的哦。有没有发现容量非常大？那我们来看看，我是不是可以全部放到 Keepo XS？ 一样，先放进的是保温瓶，然后还有个折伞，其实是可以放的，但会有一个问题是，因为它这个宽度比较小啊，其实折伞跟保温瓶大概只能放一个。好，那我们就是放保温瓶在里面好了。拉起来也是 OK 的，所以就会发现以容量来说呢 ，Speedy 20其实会比Keepo XS 再多一些，它就是可以多放一个折伞在里面。所以我觉得原则上这两个包款啊都非常的能够装。那其实我觉得对多数来说容量应该都是够的。那到底要怎么选？我个人觉得啦，如果今天是男生的话。如果你是一个比较高的男生，或是比较壮的男生，我个人觉得这两只包都没有那么适合你。我觉得 CT Keepo 是最适合你的，因为那个大小是最刚好的。但是呢，如果说你今天是个男生，然后但是你又比较喜欢小包的话，我还是会先建议大家先买 Keepo XS。原因是因为 Keepo XS 的设计上啊，其实是比较中性一点的，所以我觉得这只包基本上男生女生都非常适用。另外一个是 Keepo XS 啊，它其实用的不是传统的 Monogram， 所以它这只包要撞包的机会比较低，因为它出了各式各样的联名，那每个联名都是季节性的销售，所以它要撞包的几率是比较低的。那女孩子的部分呢，我个人觉得，不管是 Speedy 20或是 Keepo XS， 我都觉得还蛮值得入手的。那这个就是今天的视频。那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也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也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视频，喜欢的话记得要点阅跟订赞还有留言哦。